就所有开车的老铁们，你要遇到一些问题的话，就这样拉一下就行了。手动模式或者 S 档上面也是一样。这是保养是吧？对，一个是保养，一个是它那个，发动机最近一段时间感觉那个有个声音不对。声音不对，有声音是吧？对，我跑高速的时候就能听那个。发动机的故障灯有没有亮？没有。那就试一下吧，走。哦，是共振。你这急油门就明显能感觉到共振。对，倒车的时候就这样，然后共振的很是吧？速度，然后1000到1200转左右的时候，都能感觉到共振。对，方向盘还有座椅你都能感觉到。你这车油耗还可以啊，7点钟。我经常跑的都是快速路。哦，怪不得。这就是共振了吗？只要你缓慢加油门就有共振。对，你再稍微加一点，它共振的更厉害。方向盘都能感觉到。对，其实这个问题很简单，很明显感，这是动力不足导致的，就这个共振这个问题。可以，我先用电脑给你检查一下子。对你们来说简单。奥迪有一个方法，专治什么动力不足、共振呀这个问题的，一会儿我教你。3个问题，一个保养，第二个就发动机它像突突突的，检查一下看看有没有故障码。第3个就是挂档共振，那个你保养完以后把离合器做个调校，看看变速箱的版本是什么版本，升个级。然后我来就教你上路，教你自己怎么处理这个问题。行。帅哥，好了，都试车。我先开一段，教你怎么搞，然后你来开，感受一下。走。教你一招轻松拿捏奥迪所有的故障，比如说你打手动模式，降低档位，提高转速，1档高转跑一回，然后在每个档位的时候呢跑一下，这样的话，你在切换到 D 档的时候，你就驾驶体验感就会好很多啊！就这一招能治你很多的就是驾驶体验感上面小问题，是吧？到时候你来感受一下子，然后过了红灯，我来靠边，你来开一下子。你来感受一下子，踩油门现在舒服一些是吧？对，比之前强多了。强多了吧？所有的问题来源是不是来源于你舍不得给油？你看现在油耗多了，9.5了。这样的话会让燃烧更充分一些啊，就是一般转速很高，提高了发动机的温度也能。就是很快速的达到设定的温度，只要是奥迪车主啊，也不是奥迪吧，就所有开车的老铁们，你要遇到一些问题的话，就这样拉一下就行了。手动模式或者 S 档上面也是一样。